经济体的领导人和他们的夫人现在正在步出水立方的大门，呈现在他们面前的是一场精彩简短的灯光和焰火表演。负责这一场表演的团队呢，完全是2008年北京奥运会开幕式的导演的团队。而在等待的过程当中，各个经济体的领导人在饶有兴致的交谈。刚才我们看到普京总统特地的把一件外套披在了彭丽媛的身上。现在室外的气温大约是3度到6度之间，而为了室外的演出，习近平主席当时只有2点指示，那就是所有的演出听艺术家的，但是有2个要求。第一个，所有演员候场的时间一定要短，因为室外的温度很低。第二个，演出的服装一定要注意到保暖。金属框架结构的内侧呢，是安装了总面积接近13000平米的全国最大的一块 LED 屏。接下来的巨大的光幕表演就会在这里展开。那么制作方从一开始呢，就考虑到了它对鸟巢整体效果的影响，所以是灯管式的 LED 技术，安装的时候和鸟巢的钢结构是结合为一体的，使用的期间呢，也不会影响到鸟巢的整体的建筑效果。所以您现在看到的鸟巢的外形与往常并没有什么不同，但事实上一个巨大的光幕已经在里面构成。现在您看到的是 APEC 的会徽。和室内的未来之舟相比，它长大了。它载着来自 APEC 21个经济体的儿童乘舟而来。这些孩子并不是千里迢迢赶到北京来参加演出，他们目前都随父母生活在京。
未来之舟上的20名小朋友点亮了手中的七彩光束，引燃了巨型世幕当中的焰火，从而开启了本个段落的序幕。真实的焰火和剧幕当中的影像无缝的连接，从天空当中播撒的绿色种子在视频网幕当中成长为了一棵大树，生命大树引来了成群洁白的小鸟。小鸟的鸣叫声萦绕在耳边，此时的鸟巢真的成了小鸟们的家园，这是生命与风的对话。小鸟飞出视频，鸟巢的上空被象征鸟儿的银色焰火所照亮。蓝色的焰火落入屏幕，这个篇章从天空进入海洋。象征着 APEC 大家庭的五彩鱼群从各个方向汇聚而来，现场也荡漾起海浪的声音，这是生命与海的对话。网幕上的画面逐渐地变成了宇宙和星空，鼓声响起。而在广场上，640人的鼓队行进而来，是三种不同的锣鼓的表演方式，分别是洛川别鼓、安塞腰鼓，还有威风锣鼓。安塞腰鼓是陕西省北部安塞县一带的一种民间的艺术，在现场您看到穿白色皮袄的就是安塞腰鼓，现在在前面领舞的，这就是著名的安塞腰鼓。而洛川别鼓呢，是流传在陕西洛川县等地的延安三鼓之一。别这个字在
延安的方言当中就是跳跃的意思。你看到现场穿黄色黑色皮袄的，这个是洛川鳖鼓队，和白色的安塞腰鼓形成了非常鲜明的映衬。而微风锣鼓是流行在山西的一种民俗文化艺术。你在现场看到的穿黄色皮袄的，这个是微风锣鼓，它的历史最长，据说已经相距有4000多年的历史了。640人踩着同一样的鼓点节奏，展示出3种不同的鼓的风格。鼓手手中的红绸化作天上的焰火，它是一个信号，今晚的焰火表演开始了。焰火晚会的名字叫做自然颂。由中国名曲改编的摇篮曲渐渐地响起，空中缓缓飘落银色的风铃烟花，似千万星星悬挂在夜空。特效烟火打出了摇篮的造型，第二章的主题映在空中，春。音乐成了门德尔松的春之歌，绿色的草沿着中轴线由南往北长出，经过鸟巢，鸟巢的顶部也长出了青草，一直蔓延到了雷峰塔和景观塔。塔顶上开出了各种各样春天美丽的花朵，长长的枝叶缓缓地上升，蝴蝶燕子也赶来凑热闹。夏是舒曼梦幻曲的衬托，五彩的花束会沿着中轴线由南往北长出，经过鸟巢，春种而夏长。属于夏天的金麦爵床、鸡冠花、六出花都已经开放，空中还有属于夏天的石榴花、荔枝、蜻蜓、蜜蜂和萤火虫。一只只大雁正在向南飞去。
收，冬藏。冬天转为了柴可夫斯基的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幻想序曲。蓝色的花束沿着中轴线由南向北长出。冬天的水仙、文殊兰、茶花，各种鲜花点缀空中。肖邦的摇篮曲使焰火表演进入到了高潮部分，雪花成了星星，漫天的银色瀑布紧接着的彩色瀑布。瀑布中再次出现了两艘特效焰火的小白船，同舟共济。焰火在用越来越快的速度在奥运中心区近2公里的中轴线上来回滚动。这是一条不可阻挡的光明之道。EPIC 2014，焰火在贵宾席的正前方从地面向空中隆重升起。今天的演出到这里就全部的结束了。它的主题上善若水，同舟共济，所以无论是在演出的部分还是在焰火的部分，船始终是一个主题。但是如何才能同舟共济，如何我们才能快乐起来，这个所有的导演所凝聚出的，那就是因为相知而开心，因为理解而快乐。在今天每一个细节的布置，从场地到演出的内容到最后焰火的展现，其实体现的就是中国人的精神，上善若水，泽被万物而无争，这是中国人的理念，也是中国的外交态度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唐代，当然是中国历史上一个非常包容和开放的时代。那么对于接下来的演出，大家可能最感兴趣的还是它的焰火的部分，我们就听听焰火的总设计师蔡国强是怎么来介绍的。这个表演难在哪里，心在哪里？对环保、安全、艺术三个平衡，奥运期间是安全、艺术和平衡，
那么现在我们要增加到环保的评分，安全又增加了一个环保因素，三个因素的评分。另外一个是主题上，我们就采用更多的花花草草，以自然作为主题，大自然作为主题，所以整个画卷一样的表演，春夏秋冬，那是从那个北环路到这个景观塔，瞭望塔一共2.5公里长，就2600米长，然后地面到高空有200米高，这样表现了春夏秋冬的自然画卷，也主题也叫自然颂。嗯，对你们做烟花的来讲，这是很大的考验啊！是是是，我听说这次对你来说，可能最难的是写字儿，在天空当中写字儿，以前没试过是吧？有一些，但是这一次把它当成主要的亮点、主旋律来做、就是每一次出来的每一个章节出来的时候，就有春天的汉字，然后再有英文春声，秋夏天。